开饭了！妈妈，你终于舍得给我们买面包虫改善伙食了，这玩意简直就是我们秋天长胖的必杀技。再每天吃鸟粮，我们的毛都要掉光了。想要我们长肉贴膘，高蛋白食物肯定不能少。这个纯天然烘干的面包虫就很不错，一口嘎嘣脆，既美味又有营养，关键是口性特别强。不管是虎皮牡丹还是玄凤小太阳都喜欢，整整1大桶才只要这个价，买它！